这是大地哦。吃点地不容易了，他现在吃完饭紧忙活来打地了。他现在还在这打地了。看看，不，老太太头还没逮完呢，猴眼了，看大地就猴眼，头也不逮了。咱们打海蛎子，这几个怎么都塞一会儿，一打就塞了。你看这个，我那个壳它不能整个下来，就粘那个碎壳上面。不用你，不用你。现在天不热哈，就是赶海啊打猎的正好，不像天热那阵儿没有人上海上来赶海。这得喜欢忙活呗。给大家收苞米啊，哎呀妈，也有家里没有活的呀。你看这些白壳，你都是不知道什么时候来打的。哎呀妈，这猎真长，这个。这块这猎的不连片儿的。外面的。嗯，就外面没推出来那块连片，今天靠少没推出来。好满了，再打一会儿就满了。我自己来打海猎，他们都说我手头不行，都来喷我。自从那回哈，我自己来打一回，他们的评论都说我手头慢，怎么的，我再不打了。那慢打的好的，那你说我手头慢，现在看，打现在看。他说打碎了，又这么样的，我不打了，看你打吧。你打吧，就看老太太打猎的吧。哎呀妈，这个真大，这个怎么这失手弄不下来了？丢手艺了啊！天黑了，有点看不见了。嗯，天有点黑了。黑水平地好就行，那个地方。嗯，就是下午潮哈最好，完了还不怎么热。现在就快黑潮了，人退潮越来越晚了。这两天哈都改成昨天的潮。嗯，再过两天可以上午打了，明天是早上7点退潮。哎呦我的妈呀，这个大地要烹汤啊，往一烹，这样一烹，哎呀妈，这个大。真的每一下都落在我意想不到的地方啊！哇，有眼。对呀，都碰眼哈，它里面这汤老多了。刚刚往下退。刚退潮。对呀，刚退潮这阵儿，刚退潮，它这里面对呀。再等往上涨的时候再来哈。现在这汤太多了。那这个很好看，这草帽。妈，哎，这个不是草帽，这个叫什么？我那天看那个将军帽，他们说都能逮。哎呀妈，这个真大！你看这个，别卡啊，慢点。掉了！哎呀，这个大！这个。就得往下推一推才能推出来大梨子。然后那边那个姜才推出来。你看这大梨子，你看大梨子小吗？看不见。往下推太大了嘛，马上天上看不见了。你瞅看，瞅今天来，不一会儿又满一大脖子。天黑了，妈，现在天黑真快呀！回家。